压岁钟呢？高主席。啊，公主型的人。高主席，他们搞压奖的。压奖的，哎，就是你们是。哎，那么压奖没做？给他们做代言。他是专门做假牙。真的是装的呀，好像。假牙意思。我说就把眉毛剃了最好，剃了之后给我画。那你先不修，先把别的弄完，先把那些泡沫先刮掉。加多不要想，不要想，我还把鼻子剪掉了呢，不负责。